全家老小流感咳嗽到底该怎么办？今天我老婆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家人们点赞欢迎。家人们大家好，天气寒冷啊，正是感冒流感的高发期，咳嗽咳痰呢更是家常便饭，尤其是在北方，室内外温差大，冷暖不定，咳嗽的朋友就更多了。如果你总是咳个不停，白天咳夜里咳，反复咳嗽咳痰，咽喉里总有一种异物感，一进药店就给推了一堆药，像什么止咳药、消炎药，买一大堆。其实呢，真没有必要，药不在于多，关键是在于对症。可以备一点咳康含片，咳嗽的时候呢，在嘴里含一含，可以止咳化痰、润肺平喘。像风热引起的咳嗽、咳喘、干咳、夜咳、咽干咽痒、咳嗽不止等等，都可以含上一片。而且呢，它还是奶香味的，孩子大人都可以接受。另外大家还是要注意防寒保暖，及时通风，避免粉尘的刺激，合理饮食，尽量不要吃辛辣及刺激性的食物，多喝温水，每天保证充足的饮水量，促进痰液稀释。在规范治疗的同时保持健康稳定的作息。点赞，家人们。